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講下黃斑病變。呢種係一種同年紀有關嘅慢性眼疾，主要影響視網膜中央嘅黃斑區。通常喺55歲以上發病，係老人家失明嘅主要原因之一。但最近越來越多年輕人都出現咗呢種病症，最年輕嘅患者只有15歲。咩係黃斑呢？黃斑位於視網膜中央，直徑約3毫米，負責我哋90%嘅中央視力，對顏色特別敏感。佢由大量感光細胞組成，能夠將視覺信息傳遞到大腦，所以黃斑嘅健康對我哋嘅視力至關重要。黃斑病變主要分為兩類，第一，乾性黃斑病變，佔約80%。呢種類型嘅病變通常進展緩慢，初期症狀唔明顯，但會逐漸損害中央視力。第二，濕性黃斑病變，呢種係一種更嚴重嘅情況，新嘅異常血管出現，可能導致出血同水腫，並快速造成視力喪失。黃斑病變嘅成因包括年齡因素，隨着年紀增長，黃斑會逐漸受損，長時間嘅陽光暴露會加速視網膜嘅老化，高度近視可能導致視網膜下新生血管嘅形成，高血糖、高血壓同高膽固醇嘅三高問題會增加病變嘅風險。此外，吸煙亦會促進血管增生，進一步惡化病情。我哋一齊了解下黃斑病變嘅初期症狀：視野變暗，睇唔清楚細嘢，夜間視線唔清或對顏色、對比嘅敏感度下降，視物界線唔清楚。事實上，初期症狀並唔明顯，所以經常被忽略。呢個時候雖然仲能夠分辨四周景物嘅大概輪廓同顏色，但景物嘅輪廓卻係扭曲嘅，視野中央部分亦係模糊一片。呢種現象喺閱讀或穿針線時尤為明顯，睇直線時會出現變形扭曲。隨着病情惡化，病人會逐漸失去視力，嚴重嘅會引起失明。針對治療唔同類型嘅黃斑病變嘅方法各有唔同。對於乾性黃斑病變，主要係定期監察並補充抗氧化劑同鋅，以延緩病情進展。而對於濕性黃斑病變，則包括激光治療、光動力療法同眼內注射藥物等。呢啲治療方法能有效減緩視力嘅下降。雖然現時冇可治癒黃斑病變嘅方法，但可以做出預防措施嚟預防患病嘅機會，或減低因患上黃斑病變而導致失明嘅風險。推薦一款減低老年黃斑病變惡化嘅補充品——貝列黃斑健，可保護黃斑部區域，可維持視網膜健康，抑制發炎，保護感光細胞，修復視覺神經，可提升抗氧化力，減緩視力退化。新一代強化 DHA 技術，經再酯化後提升 DHA 純度及穩定中段 DHA 嘅磷脂甘油脂結構，經胃液消化後仍可令 DHA 有穩定嘅高吸收率。此過程可使視神經細胞嘅谷光甘提升200至300%，顯著增強抗氧化效果，從而有效減緩病情進展，提升治療效果，並幫助患者喺手術後或治療期間更快恢復。根據美國國家眼科研究所 （NEI） 嘅研究，奧米加3脂肪酸結合 Age-related Eye Disease Study 配方能有效降低黃斑退化嘅風險約25%。喺診斷後嘅前3個月，使用抗 DEGF 玻璃體注射劑，並持續24個月服用含 DHA 及抗氧化劑嘅保健品，能有效減少糖尿病引起嘅黃斑增厚、積水腫。又或者使用氫，自由基會加速細胞損傷同老化，隨着年齡增長，眼睛健康亦會受到影響。氫氣作為理想嘅抗氧化物質，對各類氧化傷害同炎症性疾病具有良好的治療效果。氫氣嘅獨特優勢在於其作為自然界中最細嘅分子，能夠喺細胞同組織內自由擴散，不受血腦屏障嘅限制。因此能夠有效進入中樞神經系統，並喺眼球同內耳中自由流通。氫氣能夠清除自由基，促進細胞再生，改善血液循環，
從而舒緩視力退化及其他眼睛問題，令眼睛恢復光彩。研究顯示，當視網膜受損時，將混合氫水同生理鹽水滴眼，能夠保護神經並減少視網膜細胞凋亡。此外，來自日本嘅研究提出，反覆使用含氫氣嘅水滴眼，可以避免血管增生，進而保護視力。根據2021年嘅研究報告，長時間吸氫能減少脈絡血管新生嘅滲透，抑制生長因子並減少炎症，且治療效果隨吸氫時間嘅延長而增強。黃斑病變係一個同年紀有關嘅眼疾，但隨着生活方式嘅改變，年輕人亦面臨風險。透過早期檢查、適當治療同健康嘅生活方式，我哋可以有效減少其影響。感謝大家嘅聆聽，希望今日嘅分享能讓大家對黃斑病變有更深入嘅了解。